40岁以上的男人有60%都有这样的困扰。别想歪了，各位，我说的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啊。这种症状通常会发生在男性下颚后缩、舌头肥大和肥胖的人身上。我是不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啊？其实不一定哦，你可以先用 STOP 问卷的方式来试试看。停止问卷？不是那个 STOP 啦，是我旁边的那个表格 STOP。如果你做完后发现你有符合2项以上，那你可能就要去做进一步的检查喽。我要去哪里做检测啊？如果想了解自己的状况，可以去睡眠中心做 PSG 来确保自己身体的状况，或者是来安心牙医诊所找我们用心电图记录仪来做检测哦。如果我有症状的话，我要怎么改善？如果你是轻中度的患者，可以来找我们制作 MAD 口腔矫正装置，透过移动下颚骨的位置来打开你的呼吸道，让你从口腔保健到睡眠品质一次就改善哦。黄医师帮我做。Stop， 小帮手也不能插队哦。如果想要预约的话，赶快加入我们的官方 LINE，或是来安心牙医诊所找我哦。